老板，老板，哎，我带了个旺仔，你这个能做吗？可以，没问题。行，一会儿给我加工一杯。行，好嘞，先给它做完哈。万能的小机器呢，还是？对，咱这个啥饮料都能做哈。哎呀，老板，哎，你这红茶、绿茶的能做不？可以，没问题。来，你这。哦，你做一下，给它加工一下，我看看。好嘞，要旺仔是吧？哎，旺仔，一杯一大杯吧，行吗？行，来个大杯的。给阿姨做完再给你做哈。好，还真是三秒出冰的，对，到底真不错。哎，老板，哎，你这机器在哪里要的呀？我也想要一个。我这就有。哦，直接找你是吧？对，找我就行。美女，这是怎么用的电呀？用的电动车电瓶。啊，你把电瓶放这个推车下边啊？对，我这个有推车，我就推着来的嘛，就把电瓶放下边了。哦，绵绵冰、碎碎冰都能做是吧？没问题。各种花样随心做啊！给我来一台机器，要个机器啊？对，行，坐你下边找我去吧。好嘞，一会儿给我来一杯哈。好嘞，没问题。给我来点小料哈。好嘞，哎，美女，你给我来一份吧。你也要一杯啊？啊，看老好了。你要哪个味的？我要那个冰红茶的。冰红茶的啊，行，可以。也能做是吧？没问题，都能做哈。好嘞，看了就有食欲。